美军选手到底得的什么病？2019年10月，美国派出300多名选手赴武汉参加第7届世界军人运动会，期间先后有5名美军选手出现发烧、咳嗽和腹泻等传染病症状，被紧急送到武汉著名的传染病医院金银潭医院就诊。当时的初步诊断结果是得了疟疾，然而这并不能打消公众的疑惑。目前，无论是在美国还是中国，疟疾基本已经绝迹，仅有非洲等卫生条件极差的地方才存在疟疾感染的情况。那么，美国军人是如何感染疟疾的呢？疑问2：美国为什么在5名患病军人尚未康复的情况下，就匆忙派军机将他们接回国？就算想回国治疗，也可以搭乘民用航班，为何要不惜花大价钱派军机来紧急接走？疑问3：为何不公开这5名患病军人的病例报告？更令人感到疑惑的是，这5名患病军人回到美国后却悄无声息，没有了下文。还有一个疑问是，美国此次300多人的参赛队伍中，不乏实力强劲的选手，为何最终在金牌上颗粒无收，排名第35位，出乎众人意料？美国此次一金不求的豁达表现，难免让人有醉翁之意不在酒的感觉。以上种种疑问都需要美国方面公开相关信息，给国际社会一个正面回答。